为什么现在电视机容易坏？因为价格太便宜。我们看这台电视啊，刚好用了3年，保修期一过它就挂了。我们看这个故障，它还坏得不轻了。我们来看一下还能不能拯救一下。2021年12月1日出厂的，打开后盖 PT550 惠科的屏幕。对于这种故障，我们还是需要任意脱开一边排线，单边测试，看有没有一半正常。哦，故障依旧，看样子有点悬啊。我们看另一边，这边装回去，取这一边。我们看有一半是正常的，那还有的搞。剪刀、胶带安排上，给它剪一点啊，贴上，贴那么一点点，图像就出来了。很神奇吧？但是我们看两边的颜色有偏差，这一边偏淡一点，还有图像有点闪烁。我们拉近看一下，注意看，伴有闪烁的横纹。像这种情况，以前我们通常是加这个 DC 小板来技改，现在有了我们这款新款工装，就可以直接在原版上去技改，而且它也不需要电脑，也不需要编程器，也不需要改动它的电路，就可以实现，方便快捷。来，我来演示一下，它这个逻辑板是定制的，平线是68针，我们这个是51针，插不上去，所以我们要另外飞线来读取。我们插上这根数据线，那红线是对到12伏，插进去。这个逻辑板的 DC 芯片型号是 RT6943， 它的引脚数据引脚是在32角、33角，它们对应过来，这里有2个数据接口，先把 D 线接好，蓝色线接SCL， 这里有标上面，黄色线接 SDA， 最后我们把 WP 这个写保护的点接 D， 不然等一下写不进去。线路接好之后，我们电视机上电开机，工装启动。我们6943是在1号，那这里就是1号，我们就不用按这个选择了，直接点这个读取。那它的原始电压 VGH 34伏 ，VGL 负 7.6伏。为了更加直观的看到它的一个技改效果，我们今天看到这个画面来调试这个电压。惠科的技改横纹偏色一般是调低这个 VGL， 现在 VGL 是负 9.5伏，我们现在按减给它调低一点。那现在我们看它的画面是有横纹，还伴有闪烁。我们这个 VGL。它只有0点几伏，按一下，所以我们要按快一点。那现在负12、负13，我们看画面它有没有变化？还没有明显的变化啊。现在负15、负16啊，有改善了，可以了。基本上啊，横纹也不闪烁了，也没有横纹了。听有些师傅说降低这个 VGH， 它会有那个延长寿命，我们也给它降低一点，降到20。26、28都可以啊，我们试一下。好，可以按保存。技改之后，两边的色差得到很大的改善，横纹也消失了，效果还是不错的啊。有需要我们这个新款工装的维修师傅，可以点击我的视频左下角小黄车进行购买，我们会教使用方法。还有以前买过我们这种第1代。第2代、第3代这个老款工装的维修师傅呢，也可以来找我以旧换新，价格有惊喜。好了，拜拜。